出来骑车，出来骑车。第一个集合点应该没有人，等到7点半吧。没有人就丢。没有，他看直接过来的。对啊，停一下。车先放下，我们拍个照就出发。好，要上厕所可以先进去上厕所。那可以帮他停一下。我统一还是多少？不要靠腰机车。好，我跟你们看。对啊，我想说你靠下机车，然后人家机车要停。还要靠补给车。啊，就脸桥过之后，那个佛光山停下。我再先拍一个，然后我再录制。你录下录制。没有人在厕所。没有。来，准备哦，1、2、3。好，我们先拍一个。我没有拍，我录影。好，你说 OK 就 OK。OK， 我录很久了。你在录我还是录你啊？叫你开30，给我越加越高，我30追不到你。
换你骑摩托车了。我也可以问一下哦。看吧。需要人手的话，拜拜。我会先到那边等你们。还先吃。逛个美容温。手势还嫌我骑太快，没有，后面我骑30，后面都是一直在掉啊。我跟他们说，小军跟着都走了。不是啊，你后面那些没有了，对了，我一直在搞间歇，很累。这边，去哪边啊？你知道啊？那是他的命，我知道。你来这边，别。走了，走了。右转。不要看我。还有修多多，不要理我。拿修。
这边跟那个超市道路近，来，大家有没有？这个跟超市道路近，来就可以，就大概在这个马到这个超市这里。张哥，快点，张哥，再好了，张哥。安尼就啊，张哥，你慢点。好了吗？好。好，这样就出发了去。好，等一下我会走离港回去啊，那边就几乎完全没有坡。好，因为没有啦，因为本来我们刚来的路是有点上上下下，但是那条就是几乎整个平的，因为现在没有太阳，所以走那种地方会比较。咖啡要摸毛烟的。对啊，这么小台。刚好可以再换车。赶不上机会换车。对，不行不行不行。重点是他还没有流汗，他没有流汗，还没有感觉。有啦，我有流汗。啊，我是散热散不掉，没有。所以我才会叫你拉下嘛。啊，那你散热好好，还不错。先下。
掉啊！